声，恁着称呼伊，因为伊对咱大施慈爱。耶和华的诚实永远伫咧。兄弟姊妹，姊妹大家平安。大家高赞吼！啊，即时咱要用诗歌做伙来学乐咱的主，咱的上帝。啊，请兄弟恁若方便吼，请恁起立。咱徛咧吼，做伙来用诗歌。第一首诗歌，我唱哈利路亚。来用真欢喜、真轻松的心，做伙来吟这首诗歌。我唱哈利路亚，主是我活命。我唱哈利路亚，主甲我同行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我就叫做伙用这个欢喜的歌声吼的心情，做伙来啊吟这首诗歌，我唱哈利路亚，好，咱再唱一摆。我唱哈利路亚，主是我活命。我唱哈利路亚，主甲我同行。神迹的器皿，咱做伙来唱。主耶稣，你照我出黑暗，如奇妙光明，强似独特的微分，在基督里，我是新造的人。你看为宝贵献上。所有，让我成为。
我们在这里做会，但是靠着主的稳定，靠着兄弟姊妹的鼓励，我们进教会来讨主你的欢喜。
主啊，求主你将你天国的道理，将你对上帝大家庭的教示，一项无一话来教示我。虽然我知我拢做袂到，但是我而且要来向主来祈求，求主你的圣灵来帮助我。通过我伫这个上帝的大家庭中间，要来跟对主、顺探主的命令，我要来荣耀你的名。我这间教会，这个上帝的家庭，是个配得上帝稳定的一个家庭。我上帝你得到欢喜，我每一个人伫这间教会有进步，我到底我来处理，去我的厝边。我的朋友，我的亲人的中间的孙，我早都跟见证讲，这位上帝真正是不但是改变我的生命，嘛有影，予我有法度行出好的行为的这位上帝，主啊，感谢你，因为你爱看见着我一个悔改的心，一个寻求你的心在你面前，这就有够呀。所以我一摆。人生在上帝面前恳求，主啊，求主你跟我们同在，知道我的软弱，知道我的不足，但是主，你从你的听，你的真理，无保留的，让我们知道，我今日做不到，我明仔才要做到，我今年做不到，我明年要做到，因为我要来配得，主你赐我这么大的救恩，我们来给我们的生命中间，要来荣耀你的名。这间教会是属于主的教会，我每一个站在面前的是上帝你呼召出来的门徒，我们要让你得到见效，我们要来让你的荣耀在我们的生命中间来彰显出来。听我们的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